假如迷你音效变成这样，复活甲都得给我笑掉啊！第一个后悔方块，哎呦，你干嘛？第二个武术，是兄弟就来砍我。看完一刀999。第三个开门，第四个战斗机，你干嘛？第五个打招呼，你好吗？你好吗？第六个吃面条，一日三餐没烦恼。第七个吃个桃子，吃个桃桃，吃个桃桃，吃个桃桃。第八个枪，第九个丢炸弹，嘣！第10个做火箭，像飞上天和太阳肩并肩。你干嘛？第11个火箭筒，开炮！开炮！开炮！第12个弹簧，我要飞得更高，我要飞得更高。第13个水压炮，快！第14个鸡蛋，鸡蛋、鸭蛋、荷包蛋，鸡蛋、鸭蛋、荷包蛋，鸡蛋、鸭蛋、荷包蛋。第15个喷射筛子，拿来吧你，拿来吧你。第16个钩爪。我来！如果迷你音效变成这个，你还会玩吗？